好嘛，上青岛玩这2天怪好吧？你怎么没领人妈去了？爸，青岛可好了嘞，俺还领小孩做的饭。就是俺妈晕车，俺妈要不晕车哈，领俺妈去怪好呢，上海边上逛逛。刘姐，我看你是心寒家寒，我那话你是听不出来了。你妈妈晕车，我还不晕车，怎么不带我去了？爸，不是的，我寻思喊着你嘞。那个我没让喊吧，你不走段路，光腿光疼。我腿疼还光疼啊！我看了，你就是反不想叫我去。你看你去了吧，哼，俺就对不让你去了。什么？真不让我去了？我拉不那一回子，可真是被拉不了。你在哪来顶大脾气？这2天我还没说你嘞，这2天俺回玩，你又在这边又肯说什么的？你说我什么时候肯说的？啊，你什么时候肯说的？你肯定知道哈。我知道你心里有数。我心里有数，我还不是你跟说的。出去管闲事，在家里管闲事。你这活不干很，我看着你很精明，谁让？你肯说妈的不知道？我看嘞，完了我给你上班，给你找地方，我给你盖个老年房。你个人还没管我，你个人是的，这是我着急。我不能家人，我看你没得能上他去。爸，你别生气了，你还不知道他的嘛？干一样的你我，你不知道管开了的了。哎，爸，你不生气，你不多，你看聊不聊吧？我说了，搁这出上故事嘞。我走我就不回来，我看你有危险。我走，我看你看什么？他管开我了。不然但是爸，看着什么？干嘛吧？干嘛的？你回来正好。走空了的要那小子，我走什么的？好好骂你，我走的。你反正分事的了，还你我分什么事？你不分事他就说你了。你把赶快家走，准备是的。我改天我领你下东北。你还没上江南，下你江南。还用生气，妈妈家来吧，你又你不是不知道你这那样的。你哪个懂嘛？他在外边一会儿就得回来。我说俺爸他是真他爸，他爸，哎，你都来了，我咋不是你干的？别提了，干嘛？你搞得好，你搁撵出来的。你别生气，你看你给我搞这么些。爸，到底因为什么呀？哪因为什么？而且我在那吃了改片，我坐那就叫你搁后头走着撵我叫我走。那我到底是问为啥？你问什么？过2天再说吧，不要问。你这过2天吧。有不是过2天吧？那个我这是让你喝茶，我去多了饭，一会咱吃饭，行吧？你吃饭吃就行。哦，行。哎，嫂子，你说你妈来，你把咱爸上哪去了？照顾好了。那个，我一直给我带俺这来的。上你家了？对，我不相信我这东西嘞，我这个你上这干嘛的？年他就和你哥哥背着2句。行，那你别放我去叫他呀。别来了，过2天吧，等小息了再说吧。你方便吗？他那过2天。行，等着就是了，你别来了，你来的也不多。哦，行，我看我明天去叫他呀。行，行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完了哈。啊，行。